老娘个是叫老实老气的，我还为您结婚这么。他讲话不实在一点。女子被男友赶出家门，11年感情付诸流水，男友为何要这么做呢？张顺英今年55岁，在10年前结识了男友王明利。王明利家境殷实，不仅在市内有多套房产，而且还在当地开办工厂。王明利曾许诺要将他的后半生负责到底，可就在半个月前，王明利扬言要赶走他。如今，张顺英只能借住在女儿家。11年的爱侣，一夜之间态度突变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他可能认为他反正是需要你，他会尽力找你；不需要你，他会赶你走。张顺英说，两人之前并未发生任何矛盾，认为自己遭到了男友的利用。当时狼狈离开的场景，忍不住哽咽。11年的感情也动摇不了王明利要将他扫地出门的决心。这座占了小半个山头的工厂，就是王明利家的产业之一。来到工厂门口，张顺英遇见了王明利的孙媳妇刘玉。他比我先来，我后来。之前有什么关系，到现在有什么关系，我们也没生活在一起，我也不知道。刘玉表示，他并不清楚张顺英和爷爷王明利的事情，一切都由2位老人自行解决。这个步履蹒跚、白发苍苍的老人就是王明利。与张顺英相比，两人怎么也不像是同龄人。张顺英从初识到现在，一直将王明利视为伴侣，但在王明利看来，他与张顺英只是雇佣关系。张顺英担心他会另请保姆，才会纠缠不休。你自己是像个保姆，他是帮不到他们的家噻。那算不算是在谈恋爱呢？我怎么谈恋爱呀？王明利已经78岁高龄，相差23岁的张顺英为何坚称王明利是她的男友呢？张顺英一直强调，她和王明利是情侣关系，没有领证，都是因为王明利防备她贪图家产。王明利拿出了他写给张顺英的一幅字画，上面写着“爱拼才会赢”，代表着他希望张顺英自主奋斗，两人能够和平分手。可张顺英既然是保姆，又何来雇主与保姆和平分手一说呢？我跟你搞个10多年，你就是个用法，就是个人好心的，他就带着我很难接受。王明利匆忙离开家中，张顺英紧追不舍。如今，王明利对他逃避的态度令张顺英委屈万分，认为王明利如今抹杀了他作为伴侣的一切努力。双方各执一词。这就是8月份的工资是吧？对。王明利拿出了一张旧挂历，上面清楚地写着张顺英领取工资与遣散费的情况，并附有张顺英的签名，证实了张顺英的保姆身份。被王明利赶出来后的张顺英暂住在女儿家。他们之间我也搞不清，反正我只要把他过得好就可以了，反正他觉得自己开心就好了。张顺英的女儿李畅由于工作繁忙，她并不清楚母亲与王明利的关系，只希望母亲能够有一个幸福的晚年。这11年里，王明利的子女也因工作常年不在家，两个处境相似的人一起抱团取暖。张顺英对王明利体贴入微，但同时她也能够感受到两人之间的隔阂。张顺英当时被王明利的温柔风趣所吸引，相识不久就对王明利心生倾慕之情。就这样，两个人在一起共度了11年。难道这一切都是张顺英的一厢情愿吗？为什么要突然换锁呢？对，你换锁了，他没有就钥匙了呀。刚一上楼，王明利明确表示，换锁就是不让张顺英再进家门。王明利细数着张顺英的种种不是，在他看来，张顺英自认为是家中的另一个主人，没有尽到保姆的职责，所以王明利要将他辞退。保证出我向你拜你道歉哦，以后保证不打人的。这时，张顺英拿出了一份保证书，这是4年前王明利写下的。保证书内容中诚恳地向张顺英道歉，并承诺日后再也不动手打人。两人发生矛盾后，王明利对张顺英仍是执着不已。张顺英看到曾经对他关心不已的王明利，如今态度决绝，不留情面，让他无法接受。
11年来，两人默契相投，同吃同住，有时甚至是由王明丽负责买菜。两人曾经同住在一个卧室长达7年时间。不可否认，两人在雇佣关系外的确是情侣关系。离异后的张顺英一直渴望寻找一个依靠，当时正好遇见了王明丽，两人一拍即合，一晃就是11年。现如今却和王明丽不欢而散。王明丽如今不愿和张顺英有过多的牵扯，也从未打算和张顺英办理正式手续。正是因为不想承担责任，张顺英牢记着王明丽曾经对她的诺言。你们是要和平分手是吧？啊，对对，和平分手。王明丽解释道，自己不想继续聘请张顺英，也无心再婚。对于王明丽而言，她的理想晚年只需有书画相伴，可以尽情享受天伦之乐。但对于张顺英来说，她并不想增加儿女的负担，她还需要为自己晚年寻找依托。事到如今，两人要如何解开11年的爱恨纠葛？他们的关系会走向怎样的结局？面对王明丽毫无留恋的态度，张顺英也不愿再继续两人的关系。11年的心血付出化为虚无，张顺英整理着他的生活用品，准备这一次正式告别离开。但王明丽的态度与毫无情面的话语再一次刺激到了张顺英。王明丽一再强调，作为雇主已经给了保姆经济补偿，但他没有意识到张顺英11年的情感也是一种付出。于情于理，要结束这一段关系，都应该是两个人体面的协商，而不是一方的强制。张顺英和王明丽商定，改日再搬家清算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正忙，他不接了。张顺英再次试图联系王明丽时，王明丽的电话已经无法接通。张顺英偷偷擦拭着眼泪，11年中所有的苦泪都在这一刻翻涌在他的心头。这些年，他坚定的情感依托似乎一瞬间化为泡影。他终于看清了眼前的现实。那么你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大家在底下评论区留言。